道还没发现吗？躺平发育里的冰箱有个你们都没发现的秘密。其实冰箱把大门冰冻住，是为了不让我们发现冰块里面的满级黄金大门。真的吗？我们只要用好技巧，就可以把冰箱冻住的大门幻化成我们梦寐以求的满级黄金大门。我的天哪，这么神奇吗？众所周知，躺平发育里的冰箱会随机出现在房间自带的道具中。如果你也有见过冰箱，那请点一个赞，看看到底有多少人有见过冰箱。我想应该不超过10个人吧。经过我和学姐用1749个小时的研究，我发现冰箱的效果是可以减缓猎梦者的攻击速度，并且冰箱还会把大门给冰冻起来。只要再有冰箱的房间，猎梦者挠大门就得使出吃奶的力气。你表情包中的第4个就是此时猎梦者的表情。据说今天每个人的第4个表情都不一样，你们都发出来让大家看一下。怎么回事啊？那么冰箱为什么要把大门给冰冻住呢？今天我和学姐终于发现了其中的秘密，小伙伴们快看！此时我就见到了，当我们把冰箱拆除后，冰冻的大门里面竟然是一座满级的黄金大门。对了，你是关注不了我的，因为我设置了只有游戏大神才能关注我，不信你就试试。所以说房间的冰箱把大门冰冻住，是为了不让我们发现里面藏着的满级黄金大门。小伙伴们，你们都知道了吗？